是个双腿高位截肢的残疾人，而就在此时，死寂的空气中，本不该有人的楼上传来了清晰的跳舞声。不好意思，林先生，是我们搞错了。小李，上去看看。哎，等等，楼上李阿姨半年前就去她儿子陈峰家住了，现在404号房根本就没人。什么？没人？坤爷！闭嘴，上去看看就知道了。走。在张强找上门之前，我根本没听见楼上有什么跳舞声。这到底怎么回事？难道有小偷？里面有人吗？警察，开门。这件事如果不查清楚，我便片刻不能安宁。里面有人吗？开门。王警官，我有备用钥匙，你来。里边也不像有活人住的样子。怎么我们一来声音就没了？哎，王警官，这屋子它不干净，要不咱们还是回去吧。既然来了，就要查清楚。小李，我们分头行动，阳台、厕所、洗手间都不能放空。走。哎，王警官。王警官，怎么了？你们有没有发现，这地上的灰都是完整的，没有任何脚印？这是怎么回事？是谁在跳舞？我们所有人都听错了吗？可我们刚刚在门口，明明听得清清楚楚的。那声音是从卧室传来的，记得张强跟徐经理就在里面。怎么回事？我真服了，一只黑猫，瞧把你俩吓的。原来是只猫啊！那是什么？哎呦，吓老子一跳！原来之前的跳舞声是这个小东西搞的鬼。我还以为这房子真有什么不干净呢。那个时候也不早了，要是没什么事儿，我们就先回吧。哎，对。哎，等等，你们不觉得很奇怪吗？这猫脚上套了塑料壳，难道是有人故意留在这里搞出这些声音？而且门窗都关得死死的，一个封闭的房子，一只猫怎么会在里面跳了1个多月？李某，你可别吓我！行了，都别疑神疑鬼的了。依我看啊，就是业主前段时间回来过一趟，把猫留了下来，
后续有任何进展，我们会跟你们说的啊。都散了吧。王警官，今天真是麻烦你们了。没事儿，这是我们的责任和义务。怎么了？你听见了吗？这里边又有人跳舞。老婆，开门，我拿钥匙。你这死鬼，又在外面喝酒，今晚自己睡沙发。李默，你听错了吧？不就是上面醉汉在敲门吗？这黑猫都跑出去了，404哪还有声音啊？走吧，我送你回去。林默，等我给你们。林默，实在不好意思啊，之前是我们误会你了。我们不知道你身体不方便。林默，对不起，对不起啊。后来的几天，楼上的跳舞声没有再出现，可我心里却更加不安。黑猫脚上的塑料壳是谁套的？他这么做的目的又是什么？而且，自从我去了404，我总觉得有双眼睛在暗中盯着我。或许是我想多了吧。真的见鬼了！喂，林默先生，事情有了新的进展。404业主李秀阳儿子的电话一直打不通，一直处于关机的状态。我们查查他的身份信息，叫陈峰，32岁，无业。那李秀兰本人呢？也联系不上。我们去了陈峰的住处，邻居说他已经1个月没有回家了。王警官，这事儿不对劲。我也这么认为。你这边如果有发现任何异常的情况，随时联系我。好。每晚12点的跳舞声，这几天都没听见。或许是我想多了，已经没事了。声音不对，王警官刚才明明说业主一家失联了，那楼上404到底是什么东西在响？404的呼吸啊，和我们家应该是一样的。那响声最后落在了客厅，只要能从阳台看过去，看清404里面的东西，一切谜团就都解开了。那是。难道有人回来过？把白布掀开了，这是什么？棺材？难道之前白布盖着不是茶几啊？难道是我看错了？棺材里有东西。刚才那拖拽声又是怎么回事？还是先通知王警官吧。
那只要我人不在404，我就是安全的。是跳舞声，那黑猫是跑出去了吗？跳舞声好像在无人机后面。无人机怎么没信号了？喂，王警官，404客厅里边有个棺材，那棺材里边有东西。林默，你别慌，我们马上就到。难道他要下来找我？是王警官，他们来了。里面的人开门，你已经被包围了。他们到楼上404了，准备破门。谁？林默先生，是我。Teman-teman, apakah kamu penasaran dengan suara tari misterius itu? Ada 5 alasan wajib nonton episode selanjutnya. 1. Siapa yang pasang plastik pada kucing hitam? 2. Apa rahasia di peti mati? 3. Mengapa Linmo merasa diikuti? 4. Siapa yang mengetuk pintu? 5. Rahasia terbesar akan terungkap. Balik ke Homepage untuk nonton semua episode ya.